就这个声音的。这个车友的话，现在是过来做天窗保养啊，开天窗的时候嘎嘎响，让你们听一下这个声音的，就这个声音的。它这个就是轨道里面缺油了，声音很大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轨道里面是要上油的。然后顺便清理一下啊，就在这个轨道里面放那个专用的油脂，这个轨道里面还有这个绳索里面。然后他这个去年搞过一次天窗没有，所以说不算特别脏，看到没有？但是他今年还是准备再搞一次，1年搞一次更放心了。现在是往这个导轨里面喷的这个润滑剂啊，它这个是各种滑动摩擦和滚动摩擦，看到没有？喷的位置大概就是这个导槽啊，还有这个导槽，还有这个导槽啊，还有这个拉头导槽，这几个导槽里面一喷了，同样那边也是喷了，喷了之后它这个声音就消失了呀，看到没有？刚开始特别大的嘎嘎声了，现在一喷上去就没有了，现在开没有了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说这个就是需要保养，看到没？时间太长了，缺油导致的摩擦呀。现在一点声音都没有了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说这些东西还是需要润滑保养的。然后等会儿还有一个橡胶保护剂、电池保护剂和乳刷保护剂啊。你们要搞的话也是可以去4S店搞的，这个效果立竿见影了，一喷上去声音立马就消除了，太牛逼了，看到没有？然后等会儿还用那个泡沫清洗把里面清洗一下。然后这个是电池头保护剂啊，它是防止电池头氧化的，看到没有？喷在上面。它防止电池头氧化呀，防止那个氧化物把这个电池头腐蚀掉、漏液呀，这也是一种保护啊。然后还有一个胶条保护啊。然后还有一些车友，他那个乳刷刮得嘎嘎响啊，就是胶条老化了。有些人喜欢用那个什么洗洁精呐、洗衣粉呐，然后兑着那个水去刮呀，刮了之后导致这个胶条老化的，看到没有？现在就是这个也是有一个1:50的一个对比，看到没有？对进去啊，对进去之后它可以养护那个胶条啊，就这个东西的。然后这个就是那个车身胶条老化的，也是防止车身嘎吱嘎吱响的，也是可以的，看到没有？车身润滑的话，还要润滑除了天窗以外啊，还有锁扣啊，锁扣和这个门铰链，看到没有？然后这个胶条润滑的，就是喷这个船车的胶条，防止胶条老化呀。很多车友胶条新车的时候有一层光泽，看到没有？时间长了就没有。然后这个喷到抹布上面去，跟它一擦拭啊，擦拭均匀，它就可以减少那个异响啊，嘎吱嘎吱的响。这个基本上就这么个流程嘛。等会儿再用泡沫清洗剂把导槽洗一下就 OK 了。